2009年不及2008年永世难忘，但这也绝对是精彩一年。这一年，奥巴马宣布就职美国总统，温妻正式出现在大众视野，杨永信成为经济专家，网瘾根本治不完，速度也很好。他带着神奇的一年啊，一个珠海 MP3 小厂开卖了他第一款智能手机魅族 M8， 他逆势崛起啊，引爆了2009年萎靡的手机市场，期待的光环在这一年被戴在魅族头上。恍惚间，纵使11年过去，2020年五月发布的魅族17系列还能热度不减当年。相信这个别致的包装啊，绝对能够让大家眼前一亮。我们真的是等了太久了。小米、三星、OPPO、vivo、一加等各家旗舰在这几个月悉数登场。珠海小厂的表现到底怎么样呢？17 Pro 的盖板由一整块陶瓷覆盖，陶瓷后盖、5G 射频组件以及大容量的电池，让整机重量来到了219克，质量分布均匀，握持时的压迫感得到了一定的缓解。相比于玻璃啊，陶瓷手感更加滑润舒适，天青色来的恰当好处，既特别又耐看。后盖与中框接缝处理细腻，屏幕边缘曲率相比16更大，虽有塑料包边，但过渡足够圆滑，保持了边缘手感的一致性。整个背面最引人注意的就是这个防爆盾镜头模组，为什么观感上像防爆盾呢？其实这个镜头模组本身设计不错，视觉上最大的不适在于它位置太靠上了，把它稍微往下移一点点，视觉平衡感上绝对会好很多。好看的设计就势必要挤占主板和电池空间，为此付出的代价一定要比把镜头模组啊向上放一点大得多，这是魅族在美感与内部结构堆叠上的一个妥协。当然这个设计让魅族成为今年罕见的能稳稳平放在桌子上的智能手机。昨天这防爆盾从右向左，首先是这个等效15毫米的超广角相机，直接说结论，它画质已经赶不上主流了。3200万像素解析力不如1200万像素的 iPhone 11 Pro， 也不如比它便宜的 iQOO 3，当然是直接被小米10 Pro 碾压。纵使晴朗的白天，画面有浓重的涂抹，魅族17 Pro 几乎无法分辨路牌上的龙湖长荫商业街，而参与样张拍摄的其他机器多少都有些细节。它唯一的优点在于视角宽广，仅次于 iPhone。来到主摄，解析力相比超广好了很多，像素四合一模式，细节呈现和 iPhone 不相上下，远好于 iQOO 3。高像素直出后，解析力继续提升，仅次于小米10 Pro。夜间场景中 ，iQOO 3涂抹最严重，暗部树叶如同被加上一层模糊效果。魅族稍好，但纯净度不及 iPhone 和小米。17 Pro 在高光处理上细节很丰富，可以清楚辨识窗户里的霓虹灯牌。这组照片也可见四台手机对于红色的处理差异巨大，完全是四种截然不同的红色。缠腰端是一颗我们熟悉的 OV0810， 三倍变焦下，除了 iPhone， 其他三台手机区别不大。17 Pro 由于缺少 OIS， 只能支持到最大8倍的变焦，稍显遗憾。人像模式中，17 Pro 直接用主摄裁切，配合 TOF 系统实现构图虚化。TOF 的加持让魅族的深度信息获取更加方便，却在头发区域频频翻车，众多成片中没有一张能正确虚化人物头顶的弧度。直接看深度图，因为头发黑色而且不规律的特性，吸收了部分红外光。TOF 镜头捕捉的信息不全，所以头顶清晰的部分是缺失的。视频录制上防抖算法一般，而且系统相机的温度阈值很低，本身并不太热，却容易在拍照或录像时触发高温暴现。不过手头四台机器里，魅族的白平衡以及色彩表现是最舒服的，肤色自然，既不像 iPhone 直出那样恐怖，也没有刻意粉嫩亮丽的后期美颜感。对于蓝天、绿叶等记忆色的处理拿捏恰当，不浓艳也不寡淡。直出的色彩处理肯定是用心去做的。相机是一项系统级工程， CIS 是核心，却无法决定全局。高质量的镜头、成像算法、定制 OIS 要付出的代价，都是我们这样的普通消费者难以想象的。但是这些技术在用户体验上的效果也是立竿见影的。举个反例啊，17 Pro 在一些暗光场景下主摄表现不如前作 16S， OIS 对成片率的提高是极其显著的，这就很尴尬了。我们也无法揣测魅族到底遭遇到了怎样的困难，在相机部分出现大量妥协的结果。看起来有意思的，除了人像虚化，17 Pro 还提供了夜视仪和 AR 尺子两个应用，使 TOF 技术落地。注意，这个夜视仪并不是噱头，它在肉眼完全不可见的黑暗中是可以正常工作的。虽然探测距离不远，但你晚上要去上厕所，有了17 Pro， 根本不用开灯就能完成全套操作。你上这块不开灯吗？转到正面，魅族17 Pro 搭载了今年旗舰机市场难得一见的大直屏，而且右上的挖孔很小，视觉上也比放在左侧更加舒服。这块屏幕参数中规中矩。魅族后续推送了120赫兹长线模式，打开之后亮度有衰减，色温变冷了。
色彩空间覆盖降低，色准变差了，肉眼可见啊，屏幕真的是变紫了很多，打开瞬间有点辣眼睛。当我们手动把色温降下来，换到鲜艳模式后，测试发现依然覆盖了106%的 P3 色域，高刷并没有影响到色域。要解决这个120赫兹偏色的问题啊，需要对驱动 IC 进行一个专门的优化设计，再一个可以对屏幕逐块在不同刷新率下校色。一块屏幕啊，至少要校2次，需要的时间、人工，对于一家体量不大的小厂来说，又是个无底洞。问题都有解决办法，但能不能执行下去解决掉，才决定了产品最终呈现在用户面前的样子。相信魅族也是希望把120赫兹这个选项放在显示与亮度这个菜单里，而不是实验室里。魅族的暗色模式体验依然很不错，支持了绝大部分第三方 APP。还能根据当地的日出日落时间自动切换，相比只能固定时间切换暗色的系统，魅族的日落而暗来得舒适无感。接着那一步，立体声超先进扬声器，声压极高，听感浑厚，具体效果大家自己感受。MEngine 系统适配丰富，震感清脆利索。骁龙865 LPDDR5 UFS 3.1 旗舰3件套，一个不少。室温22摄氏度，吃鸡力行拉出帧率直线，温控表现优秀。内置这块4500毫安时大电池是魅族有史以来最大的，这让它彻底脱离了魅族小而美的传统设计理念。5G 让手机里又多了一个耗电大户。设想一下，如果还是 16S 的机身塞进去这套配置，续航绝对让大多数用户彻底崩溃了。有线充电功率实测最大24瓦，完整充电耗时88分钟；无线快充功率最大30瓦，完整充电耗时141分钟。无论有线无线，快充根本谈不上有多快，小问题倒是不少。在手机快充满电的时候，无线充电板经常不认手机，而手机在无线快充的时候，风扇噪音又真的非常感人。好不容易充满电，拔掉充电器，不小心摸到插头，它要电你一下，是不是也还好？给它充电很难，但它本身倒是个活雷锋，有无线反充，出差牙刷耳机没有电用得起非常方便。其实这个吵闹的充电板也有静音模式的，我试了半天都没能手动激活，问了魅族的工程师才知道，需要在系统时间22点之后，环境光强小于20尼特才能激发静音的10瓦充电。这个条件着实巧妙，基本你只要晚上睡觉它就没声了。当然魅族这个快充本身就不快，还是希望系统里能提供开关关掉风扇，佛系慢充。配合17系列的还是 Flyme 8，预装不少第三方应用，广告通知频繁，大部分啊能自己关掉或卸载。系统动画粗糙，不太跟手，返回动画甚至是两节，先缩小再变回图标，你可以看见啊它有一个衔接的过程。而运行安卓9的 16S 动画感觉要更顺畅一些。 MBack 一如既往，全面屏手势，整体操作逻辑合理，切换多任务画面直观，小窗功能互出快捷，回消息速备忘，高效易用。游戏时的弹幕通知，既不会错过重要消息，又不会导视野。语音助手 Icy 的声音真的很好听，所有的不期而遇都是命中注定，感谢让你我相遇，覆盖大多数语音场景。视频功能有点像锤子大爆炸，便于学习信息。另外一些特殊场景下， Flyme 还会预判你的下一步操作，在屏幕角落提供预操作的快捷方式，比如关手电、看图时旋转屏幕、插耳机后打开相关应用。总之系统有很多问题，也有一些亮点，缺少焦灼的动画，大量的广告，不快的快充，没有 OS 的相机，这些槽点的背后更多的是魅族的难言之隐。魅族在卯足劲儿往前赶，但友商已经在决定大家往哪个方向跑了。魅族肯定比我们更清楚产品的问题，可惜啊有太多因素是他无法去左右的。他想不想把这些问题通通解决掉？当然想，但他在研发上能投入多少钱应该不多，他对上游产业链话语权有多大肯定不大。最后的最后，我又翻开魅族的包装盒，拿出那张没仔细看就放在一边的小卡片，重读一遍：特殊、等待、乌云、梦想。言语间啊，少了些自信与不妥协的傲慢，多了点难以诉说又无法掩盖的伤感。严冬已过，曙光到来，在这里啊，希望魅族一切安好。好啦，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这里是爱否科技，我们下期再见。